你干什么来了，咪咪？你怎么又这么可怜？怎么这么委屈？是不是谁欺负你了？可怜死了，妈妈宝宝可怜死了，可怜到打哈欠。不让妹妹过来，不让妹妹过来，咪咪生气了，不让妹妹过来。哦，你也可怜啦，那妹妹也可怜了，你们怎么都会了？是不是都跟他学会了？嗯，一下嘛，长大了都不让抱了，是不是？你这么不乐意啊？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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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妈妈亲一下，亲一下。